你可别哭你喊娘啊，妈可不在。哥，你别尿裤子啊。我觉得我的声音有点大。你觉不觉得声音有点大啊？哎！啊？啥意思啊，哥？哦，我觉得声音有点大。大，你调小点呗。我去个厕所。哎，想逃啊？怕了你就别看呀。不是怕啥呀？我最能憋了。哎呦，我肚子饿了，我去煮碗面。哎，哥，怕了吧？啊，怕了你就别看了啊。我怕啥呀？我顶外卖也行了吧？哎，咱妈明天回来是吧？我打扫一下卫生吧。哎，怕了你就别看呀，认怂啊！笑话，我叫我保洁。哥，咱墙皮咋一直往下掉啊？哪儿？一点也不吓人，太幼稚了。吓人的，好像喜剧片儿。你说选错了？没有，五星了呢。就这还最高兴？我感觉我都能拍。这腻子包完了，看咋样？啊，可以可以。那我先撤了啊。哎，听我，他这个血，我觉得都没来两个好，点那个很明显，我不要。您的甩面啊，就兑出来的那种，把我都做出来，反正有痕迹。你看他表情。